兰陵美酒郁金香，春天必备郁金香折纸教程来了。准备两张不同个颜色的纸，首先米字折，会的可以略过此步骤。然后二分之一折，四条边都折一下，再次像这样折起来，在一半的折痕处剪一刀，打开，这就是四个花瓣的雏形。接下来，咱们两边的角折向中线，每个花瓣都是同样的折法。完成之后，折起来底部剪一个小孔，注意不要太大哦。接下来只要把每个折角粘起来就好了。这里向内折。好，花瓣完成。A4 纸8厘米处剪开，大的部分做花杆子。小的部分取正方形折叶子。完成，接下来只需要把三个部分组合起来。简单漂亮的郁金香花就完成了，春天怎能少了它？多折一些不同颜色的，穿插起来装饰也特别美哦。更多教程记得关注和订阅我的频道，谢谢您的收看。下期见。